LC-802SC 地毯抽洗水机。这是一组优质的吸尘吸水机，这更是一组具有地毯抽洗特别功能的吸尘吸水机，多款容量可供不同需要的客户选择。LC-802SC 地毯抽洗水机，桶身容量80升，水箱容量20升。除适合各种场所的吸尘吸水清洁工作外，更能满足复杂场地地毯的清洁抽洗。它安装有2只1000瓦静音型著名品牌电机，吸力达到16千帕，抽洗后的地毯水分低于10%。优质的不锈钢桶身永不生锈，高强度的塑料底座坚固耐用，名牌脚轮行走自如，转向轻松。长吸爬爬头用铝合金制作，周身打磨圆润，不会刮伤地毯。爬口宽200毫米，每分钟可清洗地毯2平方米。长吸爬钢管长125厘米，为优质不锈钢材质，握持有力，使用轻便。精致的小吸爬是地毯边角清洁抽洗的有力工具，吸管和放水管固定一体，长度250厘米，可快速接插吸爬，满足大范围清洗需要。长吸爬喷水开关位于钢管后抓手位置，小吸爬喷水开关位于小吸爬握手位置，喷水操作自如。在清洁抽洗地毯前，检查水箱过滤网，保证安装正确，防止杂物进入水泵。往机器水箱中加入适量的地毯清洁剂，可大幅度提升清洁能力。无论是地毯上的粉尘碎屑，还是地毯深度污渍，地毯抽洗水机可以一次清洗干净，一机多用，为用户创造价值。